本款去除黑头粉刺美容仪，选用优质 ABS 材质，亲肤抗敏，流线型机身，抓握舒适，3档吸力调节，一键操作，简单便捷。续航持久 ，USB 接口供电，告别没电烦恼。5种吸头，具体使用可参照说明书，更换简单。操作便捷，先在手上熟练手法和吸力后，洁面后用热毛巾热敷5分钟。吸黑头时尽量不要拉扯皮肤，边吸边移动。请勿在使用时拔起清洁仪，否则会影响使用效果。